机，因此没有人知道这座城市的名字了。所以啊，马丘比丘也被称为失落的印加城市哦。哦，感觉好神秘哦。很有意思吧？接下来我们去看看金字塔吧。耶，好棒啊，走喽。墨西哥玛雅遗迹奇琴伊查金字塔。墨西哥位于北美洲南部，奇琴伊查金字塔位于境内尤卡塔半岛，大约兴建于公元五世纪，由玛雅人所建立。当时的天文、历法系统、象形文字及建筑水准已经相当的高了。传说玛雅人在3000年前就开始建造宗教性建筑，最早的遗迹啊，是由一些简单的土坟所组成，后来才进一步演化为金字塔。库奇老爹，你走错了啦，金字塔应该是头顶尖尖的才对呀。米露说的是埃及的金字塔，和我们现在要看的不一样哦。奇琴伊查的库库尔坎金字塔是由玛雅人所建立的，这个金字塔是完全没有使用铁制工具建造的，所以说啊，建筑技术很棒哦。哦，那玛雅人为什么要建金字塔呢？那是因为古代玛雅人崇拜羽蛇神，库库尔坎金字塔就是当时为羽蛇神而建的神庙哦。那这个金字塔有什么特别的地方呢？库库尔坎金字塔是梯形的，四边往阶梯上去到顶端就是庙宇。在春季和秋季的昼夜评分点，日出日落的时候，金字塔北面的阶梯上会投下像羽蛇一样活灵活现的阴影，羽蛇的阴影还会随着太阳的位置在北面滑行下降呢。哇，好神奇哦。麋鹿，坐稳了，我们要去罗马竞技场喽。耶，罗马竞技场。罗马竞技场是罗马城的象征，位于南欧的意大利。古罗马时期竞技场位于罗马市市中心，建于公元72至82年间，目前只剩下的遗迹大约在2000年前的一世纪罗马帝国时兴建，这是罗马最大的竞技场。库奇老爹，这个椭圆形的建筑好有特色哦，好壮观哦。是啊，米露，你知道这个罗马竞技场有什么用途吗？竞技场不就是运动场吗？没错，但不只是跟人比赛哦，这也是人兽表演的地方。比赛的斗士要和一只野兽搏斗，一直到一方死亡为止，是很残酷的表演哦。哎呦，好暴力哟！那现在还有人在表演吗？这个血腥的表演啊，在很久以前就宣布禁止了，现在只剩下欣赏的功能。其实啊，这个竞技场的设计相当的精良，可以同时容纳50000名观众，而不会有混乱拥挤的情况呢。我们现在的体育馆就是仿造当时的设计哦。接下来要去的地方有个很浪漫的爱情故事哦。好棒哦，又有故事可以听了。泰姬玛哈林。泰姬玛哈林位于南亚印度的珠穆纳河畔的雅格拉，由国王沙加罕为其爱妃孟塔兹玛哈所建的陵墓，是印度参访游客最多的历史建筑。哇，好唯美的建筑哦！
库奇老爹，你说的爱情故事是不是在这个城堡里面呢？哎呀，米露，这可是个陵墓，不是城堡哦。不过难怪米露会搞错，这座纯白的泰姬玛哈林造型完美壮丽，每个细节都很讲究，极具美感。库奇老爹，赶快告诉我爱情故事啦！好好好，传说蒙兀儿帝国时期有个君王叫沙贾汗，他有一个很美丽的妻子叫做泰塔兹玛哈。沙贾汗非常的爱恋玛哈，但玛哈最后却因为难产而不幸过世。临终前，玛哈要求沙贾汗国王一定要为他盖一座美丽的陵墓来纪念他们的爱情。于是沙贾汗国王就为他建立这座泰姬陵，也就是思念玛哈的意思。哦，好感人的故事哦。米露，你看陵墓主殿的四角是不是都有一座圆柱形的高塔呢？这四个塔经过沙贾汗国王的设计，都向外倾斜12度，如果遇到地震只会向四方倒下，而不会影响到主殿呢。好细心的设计哦。看完了爱情故事，我们最后就来看看神秘的埃及金字塔吧。耶，好棒啊，走喽。埃及金字塔，埃及金字塔位于非洲东北部，是古埃及文明最有影响力和最持久的象征之一。目前埃及约有80多座金字塔，其中历史最久也最有名的就是基沙金字塔，它是世界7大奇迹中残存至今最古老的建筑物，建造时间约为4500年前。库奇老爹，我们刚刚去过的奇琴伊查金字塔和埃及的这个金字塔，除了外形之外有什么不同呢？米露，还记得奇琴伊查的金字塔是神庙吧？这个埃及的金字塔相传是陵墓哦。我们现在看到这个金字塔是最大的一座，据说是法老古夫王建造的。金字塔前面还有一座狮身人面像，这是因为古埃及人常用狮子代表法老王，象征法老无边的权力和力量，所以才会产生这个狮身人面像哦。那为什么要把陵墓盖成金字塔的样子呢？这个到现在还没有确定的说法，不过传说是因为法老王认为金字塔有一种使人青春永驻的能量，相信金字塔可以让人死而复生，永生不死呢。诶，我也听说金字塔不是埃及人建的，而是外星人建造的耶。库奇老爹，金字塔怎么会有那么多的传说啊？那是因为金字塔的历史非常久远，工程浩大，建造和计算却很精准，还有很多和天文历法相配合的设计，难度非常高啊，甚至连现代的科技也很难解释它形成的方式呢，所以才会有那么多的猜测和传说啊。1、2、3、4、5、6、7、8，库奇老爹，世界新7大奇迹不是只有7个吗？怎么多了一个啊？米露，你现在才发现呐、第8个其实就是埃及金字塔，这是因为埃及金字塔